为着守护民众的健康，嘉义市对七月初二到七月初四启用两个大型的预防针接种站，采用着愚美嘉义市的预防针接种方式，总共有6782位的点位完成预防针的接种，报道施打率将近96%。比过去平均的施打率80%的结果是真多。市长吴敏辉伫咧4号特别到江平体育馆，阁有北兴国中的活动中心来关心注意防疫的情形，嘛来感谢着阳明医院含天主教圣玛丽堂病院的医护人员含工作人员，牺牲假日到社区提供预防针接种服务，做伙守护市民的健康。这次的报到将近了97%，所以几乎有预约的几乎都到了。我们希望大家接种率是最重要的，因为只有接种率才未来真正要解封的时候，我们的风险才可以降低。江宜市政府这一届特别规划伫咧东区和西区各有一处的大型接种站，分别伫咧北兴国中的活动中心和江平体育馆。尤其是首度启用的北兴国中场地，比较着江平体育馆的规格，伫咧入口处、架设棚啊、报道处、采取电子化，唔免排队。另外，阁设有等候区，避免提早到的点位，伫咧外口等待上过座。接种的方式嘛，采取鱼眉挺式，点位坐伫咧家己的位顶头，唔免刷叮当。更有一区专门提供予坐轮椅的点位，经安排工作人员排着有代志请找我的菜单，顾及着每一个动线流程真顺利，系得民众的好评。最新新闻，张定顺、王小三加义市采访报道。该市大型接种站为6月15号到7月11号，总共12天的时间，服务将近6万多位一点者进行疫苗接种。十一号也是大型接种站服务的最后一天。该市长免费特别前往慰问，即阵为民众点点付出的医疗人员甲工作人员。市长免费表示，因为疫苗无够，但该市希望提升族群覆盖比例，所以医疗团队在针筒的选用甲人员的操作上，拢规划非常精准，让每一罐疫苗拢会使发挥上大的效果，无浪费每一滴疫苗。在第一时间，我想相关团队，尤其阳明医院，就赶快收集了1cc 的针筒。所以全国几乎把它收集过来，所以我们用1cc 的针筒来抽，每一个还练习，不断的练习。事实上，我想这一个我们是希望用最把它发挥到最大的效能。唯有一个品质优先，但是效能也是很重要，所以能够维持这样顾及这样才能做得到。必要做的接种施打，我想面对的尤其是我们对高龄者或者每一个需要不同的族群，甚至我们到加固的快打队啊，这一些我们都做到了以后，我想今天到这里为止呢，中央政策也改变，所以接下来所有的疫苗就转到1922，我想由1922这边请所有的市民朋友赶快去登记。你根据7月5号卫福部资料显示，该市 A 类疫苗使用率为114.8%，是全台上高；而莫德纳疫苗使用率46%，是全台第二；而疫苗接种率为15.4%，是本岛第二名，也是疫苗存量上少的城市。另外，该市也已经准备好完善的接种场所和上优秀的医疗团队，只要疫苗一到，就使马上以上紧的方式予市民接种。并呼吁中央加挂疫苗予该市，予民众安心接种。新闻目标本该市采访报道。中央延长三级警戒到7月26号，不过嘛，针对着部分的管制，适度来松绑。刚以市长吴敏辉在九号特别透过直播宣布，针对已经暂时停止营业将近2个月的夜市，将以2大管制、3大禁止，含专业人员自主健康，阁有防疫管理，含环境清消，来正为刚以市开放3大夜市，即13号恢复营业的机票依据。只能外带不内用的方式，而且我们人员也是要管制的，业者你必须要落实3罩，哪3罩呢？就是得佩戴口罩，第二个要戴防护面罩，第三个熟食餐饮都要加装食物的遮罩，那这或者隔板来做规范，而且从业人员要做好自主的健康管理跟防疫管理，而且做好
环境的清消。另外呢，夜市也需要有出入要有管制，人流要有管制为前提，还有饮食三大禁止，禁止内用，禁止试吃，还有禁止边走边吃。另外针对着餐饮业，嘉义市政府医管局共同生活圈作为考量，和嘉义县共同达成餐厅维持外带无开放的内底食物件的做法。虽然可以微解封，但是考量防疫和民生经济能够兼顾的前提下，我和嘉义县翁县长讨论后，基于区域联防，嘉义县市是共同的生活圈，我们决定餐饮延续外带不内用的规范。另外，有关着国民运动中心的部分，目前暂时无对外开放，似乎后续将会含厂商来研议之后，搁再公告。健身房的部分开放营业，需要遵循着中央所发布的指引，将人人数袂当超过25%，采取训练者专程挂嘴安，保持社交距离，使用个人运动器具禁止混用，避免集体接触，禁止团体竞赛。器材设备过紧开放使用了后，每一届都要进行消毒。教练上课进行每七天要进行一届的快速体检，再来归还。最新新闻，张定顺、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嘉义市自从疫情进入三级警戒以来，持续涌入各界关心的爱心物资，和防疫和预防下接种的工作顺利进行。日前，建和印刷事业股份有限公司、万事达开发营销有限公司和嘉义英明服务处，为着感谢在江平体育馆、阁有发兴国中活动中心大型接种站服务的工作人员，特别前往关心医疗催安和黄金莱姆片，为大家来加油打气。刚以市长吴秉辉亲自到场回送感谢状，感谢来自民间企业的爱心，嘛印证台湾上水的风景是人的心，嘛是对着防疫人员上大的鼓励和支持。我要代表所有的同仁，谢谢吉联啊，也谢谢郭处长，更谢谢大家的随时加油打气，让我们觉得很温暖。因为有这样的温暖的力量，我们看到最美的风景是人心。共同努力，在对抗疫情的时候，我们能够团结奋斗，一起来努力，我们相信可以度过这个难关。所以接种疫苗是最重要的一道防线，谢谢大家的配合，让我们整个疫苗的接种都能够提升。那再一次的谢谢建豪、张训佳张总经理，还有李奇莲，还有我们郭玉林郭处长，谢谢所有的好朋友伙伴，一起加油。嘉义市政府社会处表示，这一届关键的催安和黄金莱姆片，优先提供予大型预防下接种站现场的工作人员使用。如果有出，将会列入统一调配。疫情期间所关键的物资，拢由社会处统一调拨。各局处如果有物资的需求，嘛会由社会处来回应。最新新闻，张定顺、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嘉义市政府成功争取到今年的台湾设计展主办权，同时在4月28日和经济部完成签约。不过受到这一波疫情影响，不得不决定延期。不像着现在剧团支持互相中央表达要停办的传闻，予真侪市民感觉真意外。但是嘉义市长吴秉辉七号伫咧直播当中亲自驳斥要停办的传闻，是办还是不办？当然要办。我想我们嘉义市好不容易争取到了2021的台湾设计展的活动。我记得我们在六月初那一天，如果记得没错，是6月5日的直播中有跟大家报告过了，嘉义市我们在下半年度许多重大的活动将会延期，其中你看到的就是我们大家真的口碑非常好的9月份的光之影舞，9月底到10月份的2021的台湾设计展，以及12月份的嘉义市国际管乐节，当时都是考量到疫情严峻，这三大活动会延期，也会视疫情的状况滚动来检讨。吴秉辉强调，6月份宣布嘉义市下半年真侪重大的活动将会延期，包括9月份的光之影舞。
九月底到十月份的台湾设计展，十二月份的嘉义国际观光节，但是会依照着疫情的状况来进行检讨。目前确定伫咧八月底会含中央交换意见，决定台湾设计展确定的举办时间。到底是什么时候？那如果可能疫情比较趋缓或者比较安定，那我们可以恢复一般日常生活的时候，我们这次延迟到明年年初来举办，但是日期我们会到八月底会和工业局一起来决定。那当然我也跟局长说，万一疫情因为这一切未知不是我们能够了解的或者能够掌握得到的，我们也希望至少能够把嘉义市主办台湾设计展的这一个机会，甚至因为明年已经决定是在高雄市了，那如果高雄市之后2023年是不是保留给嘉义市，当然我们会继续再争取。另外，针对着台湾设计展场地之一的嘉义文创园区，伫咧最近传出委外包商新加文创将合文化部解约。文化局表示，场地未受到影响，并为王美惠只是发出新闻稿强调，伊会积极协调，嘛透露暂定七月底解约，会请文化部妥善处理进驻商家的权益，佮有后续执行的方案。最新新闻就定从王小生嘉义市采访报道。暑假就要来到，为着要好弱势家庭的囡仔，伫咧暑假期间，赶快会当食个营养。嘉义市长吴敏辉特别执行教育处，并告不计状况之后，决定要来提悬着弱势学童暑假的午餐费用到70元，伊讲会增加230万的支出，但是有356名的学童受惠，希望好嘉义市的囡仔拢会当幸福用餐，营造一个无后顾之忧、快乐学习的环境。嘉义市政府教育处表示，只要就读嘉义市的国民中小学，只要有低收入户、中低收入户的证明，佮有家庭突发因素无法度支付午餐费，经由特殊家庭方式认定家庭经济困难的学生，拢会当向学校提出申请。除此之外，学生囡仔未来伫咧暑假期间，不管是毋是有到学校，拢有午餐补助。无到学校的学生，只要骑电动餐券到学校附近合作的店家地档来兑换午餐。最新新闻就定从王雪山嘉义市采访报道。防疫期间，嘉义市图书馆秉持着服务无休困、阅读无中断，在顶个月底推出阅读 Surprise 好书开箱剧，开放申请的第一天的夜晚，市民好评不断。嘉义市图书馆近来接到真侪民众询问的电话，所以嘉义市政府决定在7号开放第二波的线上申请。只要开到嘉义市图书馆，个人照册证、地档来选择申请家庭阅读惊喜箱，或者是儿童英文绘本惊喜箱，限约100名，一个地址会当申请一届。由图书馆的官员精心挑选的好册，赠送免费为民众配送到厝，要让民众唔免出门，踮伫厝地档沉浸伫咧书香世界，可以当享受着拍开箱啊所带来的惊喜和趣味。另外，这一届的家庭阅读惊喜箱分作混合箱，嘛就是内底有大人和囡仔册，佮有成人箱两种选择，让爸爸妈妈和囡仔伫厝袂感觉无聊，会当达到共读共学的目的。另外，民众只要将开箱的心情和相片，透过嘉义市图书馆的密切和书友来分享回馈，会当得到图书馆地址的小礼物，欢迎民众会当踊跃上线来申请。最新新闻，就定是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嘉义市的病院再度核管，会当降低 COVID-19 重症病人插管治疗，增加存活率的医疗设备 HFNC。由三家企业董事长王辉亲自来到嘉义观展，希望会当借着这个机会，唤起更加多台湾在地的企业主，伫咧疫情困难的时刻，共同来帮助身躯边需要到三工的人。阮三个组囝叫阮后生叫阮某，讲爸爸，咱个公司吼，甚至有需要拨一寡钱顺哦，来个关这个呼吸机，所以伊拨出300万出来。这一届嘉义市核准 HFNC 的病院，包括嘉义基督教病院得到2台，阳明医院有2台，总共4台，由病院的院长亲自受证，表达感谢。
这个的话对我们的抗疫，对我们的病人都非常有帮忙。哦，那也很感谢哦，这个体育会的孙冠志哦议员哦来盘旋。哦，那我们在嘉义市这一个阶段哦，已经清那个嘉陵好几天了。哦，那当然也是我们永妈市长哦跟所有嘉义市民哦都非常的努力在防疫这一块。其实今天我想市长所做的、议员所做的、汪董所做的，其实都是救人的事业啊。那这部使用的好，可以减少掉许多插管的机会，那让病人能够争取到更多生存的机会。所以我们很谢谢汪董这一次这么的慷慨，这么用心，这么有爱心。刚以市长吴敏辉特别陪同到两间病院捐赠，并亲自来回送感谢状。这一届的捐赠不只是对着医疗的量能提升有真大的帮助，和当前的病人会当得到上好的治疗之外，嘛，和医护有更加完善的设备会当来治疗病人。我再一次的感谢所有的医疗团队大家的用心，更谢谢孙议员来带来的汪总会长他的用心，给我们救命神器的一个呼吸治疗，在这里再一遍的感谢，让我们一起加油，一起来对抗这一次严峻的疫情。根据了解，嘉义基督教病院是防疫当道病人的专职病院。之前卫生福利部统筹分配下的四台的 HFNC， 这一届搁再下进两台，总数达到六台。阳明医院这一届下进两台的 HFNC。今年贾永杰进前无关342台 HFNC， 只是送一台给圣玛丽定病院。目前嘉义市累计总共有9台，嘛为嘉义市的防疫治疗提升能量。最新新闻，张定顺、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对5月下旬全国疫情进入三级警戒，对着传统的零售市场造成严重的冲击。为着减少疫情对着摊商营运的影响，嘉义市政府针对着辖区的公有市场，主动来调降着30%的摊位使用违含权利金3个月。总共大约有413个摊商，171位的新租人受惠。摊商非常的辛苦哦。所以呢，我们的嘉义市政府就有推出了这个减租的方案。那从5月10，我们等于是6月份的时候宣布，但是我们回溯到5月15号开始呢，3个月内我们所有的摊商的这个使用费呢会打7折。哦，等于是说到这个8月中为止，那我们会滚动检讨。如果到8月中，或者是甚至到8月底，我们发现到这个状况还是需要继续延续的话，我们也不排除继续有折扣的方式，希望所有的摊商都能够，租金的部分都能够有优惠。为着避免人潮聚集的市场成为防疫的破口，嘉义市政府特别发送嘉义行政团所捐赠的防护面罩。七个传统市场以一打一个作为原则来发放，呼吁摊商会当将面罩利用好，共同营造一个让民众安心采购的环境。阿公的市场也是嘉义市最大的市场，哦，占地最广，摊商也最多，啊，购物民众也是最多，啊，市政府防疫面罩给大家使用，对防疫是非常的有帮助。市场内很多人都怕传染，导致大家生意没办法做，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市场的出入口虽然非常的多，可是呢，啊，我们市政府投入了大量的警力以及义消啊，在这方面呢，啊，给我们非常多的帮助。而我们协会呢，也著作了许多那个防疫宣导布条，以及最近呢，购置了大型的消毒器具等等，实施大规模的消毒。更要感谢我们民主里刘里长啊，在这段期间对我们非常的支持。因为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宣布三级警戒延长到7月12日。因此，嘉义市文化路夜市、家乐福夜市、阁有明德路夜市的管制将会同步延长。依照中央规划和指引，采取着滚动式的检讨来调整相关的措施，提醒市场的摊商，阁有到市场的民众，拢爱主动将嘴暗挂好，保持社交安全距离，同时爱做好手部的卫生和脚扫的礼貌，以共同创造安心防疫的各部环境。最新新闻，张定顺、王小山，嘉义市采访报道。
全国疫情警戒延长到7月12号，加上最近传出有印度变种病毒入侵台湾，好真侪民众拢相当的烦恼。嘉义市政府特别针对着市区的电动公车，完成加装酒精自动喷洒器的设备，配合其他相关的防疫措施，希望会当有效来保护乘客，避免染到病毒的危机来发生。在车门的旁边，他就能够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消毒的工作。那我们也特别去叮嘱了司机，他一定要等待民众做完清消工作、消毒完之后，坐定位置，驾驶才会开车哈。那这个车子设计之初，我们大概就已经把民众可能可以碰得到的一个所谓的扶手、座椅的部分哈，这些部分都已经是做房屋的一个表面处理的表材的处理了。另外的话，每一部车子上面都有一部空气的一个清净机、滤净机。那我想说，其实我们在车上所享受到的这样子的一个空气的一个品质哈，其实都比我们在户外的部分都好很多哈，都好很多。嘉义市政府交通处再次提醒民众，在地上运输交通工具的时阵，一定要将嘴暗挂好，做好手部的消毒，扫码登录实名制。如果有发烧、咳嗽等等疑似的症状，千万唔通坐地上运输工具。市区公车每班服务了后，拢会进行清理消毒。嘉义市政府嘛将会持续督导业者加强防疫措施，做伙来度过这一波的疫情难关。最新新闻就定讯王小山，嘉义市采。嘉义市政府体会医护人员辛劳，并每合饭店转型为医护中介站，提供安心舒适的休困空间，推出每晚100元立大优惠。18号嘉义市政府免费，也特别前往关心办理状况。市政府免费表示，这波疫情爆发以来，诊所医护人员上辛苦，除了爱在第一线面对患者以外，在高风险的工作环境之下，也加烦恼可能会造成错人感染。你在上艰苦的时阵，也感谢饭店业者站出来，提供舒适的环境，让医护人员会使充分休困，继续守护家己，守护台湾。在这个时刻，我们都在面对着严峻疫情的考验的时候，他们能够提供一个最贴心、最用心、最舒适的好环境，作为我们所有医护的中继站。疫情对我们来讲冲击太大了，一辈子我们都第一次遇到，在这遇到的过程当中，我们有来不及应变，但是我们又必须要去面对它。在需要的时刻，因为有每一个人的力量站出来，我们才有更大的能量，让把原本最需要的、最需要做的事情能够做得更好。就像讲的，不是我们，那谁来做呢？不是现在，那又要等到什么时候？不是在这里做，那你又要在哪里做呢？接着是咱一个心，咱伫上界需要的时阵，大家愿意站出来。所以，当看到兰桂芳从一进门，她贴心用心的。所有增加设备、增加所有的服务能量，只为了就让我们医护的中继站，它能够成为医护的加油站，在这里好好的休息，安心的休息之后，它有更大的能量，继续为我们和疫情守护这一个我们嘉义市的所有的市民。该市政府观光新闻处表示，防疫是长期抗战，真感谢兰桂坊花园酒店认同市府的观点，将每晚爱2500元的房间，以每晚1500元的计销予医护人员，并由市府负担其中800元，医护人员所属的病院也分担600元，医护人员本身只要每天支付100元，就使有一个安心、舒适的休困空间。新闻台民间采访报道。